日本在推出新核电安全标准以来，首次重新启动核电站，结束近两年的零核电时代。这也是2011年日本发生福岛核电站泄漏惨祸之后，第一个恢复运作的核电站。日本九州电力公司按原定计划，在当地时间早上约10:30重启鹿儿岛县川内核电站的一号机组核反应堆。反应堆预计需要几天才会全面运作。安倍政府和日本产业业者都极力支持重启核电站，以减少进口昂贵的液化天然气，但民调显示，多数公众仍持反对立场。而在重回核电时代之际，数百名反核示威者也聚集在川内核电站外抗议。其中一位带头示威的是前日本首相菅直人，他在4年前福岛核电站泄漏惨祸发生时担任日本首相。当年的核辐射泄漏迫使16万人离开家园，许多人至今还无法重返家园。日本民众对当年的核灾难心存恐惧。业者申请重启，分布在15个核电站的25个反应堆中，目前有5个反应堆获准重启。